停了呢？徐珊珊，啊？你在干嘛？我在系鞋带。没有鞋带，你装什么有鞋带？下来。我跟你说，在这个大楼里边，我们是上下级关系，但是在大楼外，你是我女朋友。男朋友不可以送女朋友上班吗？我风腾谈恋爱为什么要遮遮掩掩？ 再大的压力也要承受，你是最棒的。啊！朝这个方向 ，Go！ 爱情很伟大，但是大老板的爱情真是逆天的庞大呀！大家早上好啊！哎，薛珊珊，听说今天早上是大老板开车送你来的？哈，你还说你没有跟大老板谈恋爱？怎么情人节刚过，你说你要加班的，大老板马上就送你来上班啦？那个大老板他就是顺便送上来。大老板的车还能顺便上呀？就是，老实交代，坦白从宽。珊珊，嘿，你和大老板在一起了？如你所见。珊珊，你也知道的，我在这办公室也没几个说得上话的朋友，所以跟你已经算是比较好的了，对吧？嗯。所以你有男朋友了，是不是应该先让我知道呀？你都知道啦？所以你们俩真的是男女朋友，是不是啊？哎，珊珊，薛珊珊，严总，薛珊珊也在这次加薪的名单上，你好歹给我个提示吧。加薪能有什么提示？就按公司的规章制度来办吧。话不好这么说吧，薛珊珊才是个助理，加多了是闲话，可是加少了，她是老板的女朋友，委屈了。老板的女朋友的薪水还要集团来发吗？哦，也对，这男朋友女朋友发钱，就是左口袋出右口袋进的事。早白人还说什么呢？不知道最后加薪幅度是多少。如果薪水整个大幅度上扬，那一定会被说是攀关系。大概没人会想是我工作表现好吧？可是依照风腾的个性，搞不好为了避嫌，反而缩小了调整的幅度。
那对我不是太不公平了吗？这下好了，跟他谈恋爱，损失自己。哎呀，风腾啊风腾，你就不能忍着一点吗？等调薪以后，你再表明我们的关系，不好吗？喂。下班了吗？刚下班。今天晚上我有个局，不能陪你吃饭了。你不是给我发短信了吗？我早就知道了。收到了，为什么不回我？那个，你怎么了？过几天调薪，不知道公司怎么认定我的表现呢？那你有什么想法？我当然知道我表现好啦，但是哪有自己说自己的，对不对？你得看公司怎么决定啦。我觉得公司当然是公事公办。啊？哦，知道了，再见。薛深深，原来被男朋友说公事公办，心里面会这么难受。好好的加薪，明明应该很开心的，怎么就变成这么难受的自我纠结呢？哎，柳柳，你这去哪儿啊？哎，陈浩他爸知道我们俩打算分手了，把他的金源都给断了。更可怕的是，他还要中断陈浩在北京的那个项目。那个项目当初是我提的，我得赶紧过去把这件事给处理一下。那你去几天呀？哎，暂时还不能确定。无论如何，我都得处理好再回来。你自己照顾好自己啊。你也是啊，路上小心。放心吧。分手了，连项目都做不成。原来办公室恋情比想象的还要容易惹上麻烦。如果禁爱令还在就好了，就算会有那些流言蜚语，但至少不会搞得大家公私不分吧。开心点，开心点，一定会加薪的。你今天能不能在老地方放我下车呀？你是觉得跟我在一起很丢人吗？当然不是啦，我就是怕我太胖了，想运动一下。可是我就喜欢你这么胖胖的。薛深深，你要习惯。大家好。薛小姐，来，坐。薛小姐，请喝茶。请喝水。谢谢。送的资料，给你，还有你的。慢走。习惯什么呀？习惯这种奇怪的眼光和待遇吗？拜拜。风腾在22楼，他怎么会了解我所面临的压力跟处境呢？我现在送一份资料，可能都要花1个小时，太没效率了。这些同事眼前跟你热络，但说不准没应付好，背后还说你白富，拿着几秒当令箭。哎呀，但我只能战战兢兢地对付，完全不希望设立辞职的事再上演一次。珊珊，那真是辛苦你了。珊珊，你多想了。他们说你呢，不是因为你是助理。我虽然在家里待着，但是办公室的八卦我多少知道一些。工作那么忙，
饭后总要找点素材减减压嘛。你们还不知道当初他们是怎么说我跟严青的呢？啊？严总也会像我这样被说呀？当然啦，这就是我们信封的悲哀呀。无论我还有我哥跟谁好上了，总会有人说笑话。我哥让你习惯，就是习惯这个。风月，你要这么说的话，对珊珊可不是很公平哦。我们严青哥当年可是华尔街的第一金童，被严揽到集团的。可是我们珊珊呢，就是个小助理，这诽谤的力道可不是一个级别的，你哪知道啊？珊珊啊，其实我觉得你也不用压力这么大。如果万一不行的话，就辞职呗。辞职？风腾又不是养不起你，把风腾和助理工作摆在天平上，这孰轻孰重应该不难选择吧？我虽然跟风腾谈恋爱，但是我也想有我自己的工作呀。我不想把感情跟工作放在一起去衡量。我想谈恋爱，我也想工作。可是鱼与熊掌不能兼得，这个道理应该不难懂吧？其实珊珊啊，你真的不用那么辛苦的工作。不是我看不上你啊，你看你那么年轻，资历又浅，你到其他公司去，顶多也做个助理。我哥的女朋友是助理，我觉得吧，我也不是很支持。这下好了，连我的后路都被切得一干二净。你看你说的，以珊珊跟风腾的关系，这多少公司都抢着要珊珊呢，至少是个经理级的。那不是更落人画饼吗？那也得我哥答应嘛。你去跟风腾好好说说嘛。我去跟他说，我就在家里待着，我公司的事情从不过问的。要说别的你去说。我说他能听吗？你好歹是个公司的股东啊。那股东就不一定要发言的哦。你试试看吧。我给你们发言，我怎么说呀？哎，好了，你们这下都说到哪儿去了？其实我就是跟你们吐吐苦水，也没有想象的那么糟了。我不会辞职的，我会继续留下来做这份工作。所以，你们千万别跟风腾说我说了些什么呀！哈。珊珊，其实我那个午休时间到了，你们先慢慢聊啊，我回公司上班了，拜拜，拜拜。我才不辞职呢！好不容易过了试用期，现在可是劳动法保护着我的。看来真的只能如风腾所说的，要习惯。薛珊珊，你要习惯，往后不能再这么抱怨了。财务部12科财务助理薛珊珊，因期间工作表现良好，依照年资比例予以加薪8%，自1月生效。啊，好险好险！最后还是依年资比例加薪。如果因为我和风腾之间的关系给了我不合常理的加薪，那以后我要怎么在集团立足啊？哎，珊珊，你也拿到加薪函了吧？你交多少？8%。才8%啊！才8%呀，我还以为10%呢。哎，珊珊，原来你薪水等级跟助理是一样的吗？是啊，我一直都是啊。哎，别说了啊，
公司规定不能私底下讨论薪水。哦。我想啊，大老板一定是不想让珊珊太显眼，所以呢才保持基本调整，对吧？哦，我想也是。你想，他们刚开始交往，何必倒人口舌呢？等到年底来个大升迁，做个科长什么的，哎呦也就行了嘛。对呀，两情若在长久时，加薪又岂在朝朝暮暮。我到底该怎么做才对？都领了我该拿的金额，也能有这么多的联想。哼，早知道我不客气的加个20%，至少看到钱心里还能痛快些。最好可以痛快啦，总不能拒绝加薪吧？老天爷啊，你何苦为难我这么勤奋努力的小小工薪族呢？珊珊，这些材料你帮我复印一下，我下午开会要用。好的。科长。珊珊，有什么事吗？科长，我想跟您说说关于加薪的事儿。哦，加薪的事啊。你的金额是我批的，最终上头批下来的金额也是这些，怎么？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。其实关于这次加薪，我特别想谢谢科长。哎，珊珊，其实说实在的，你刚来丰腾市的表现，的确不尽如人意。可是你后来的努力和进步，却是所有人都有目共睹的。我想我应该向你表示歉意，因为我作为你的主管，可能没有像其他科长那样顾虑到你跟大老板的关系。我知道，科长，就是因为这样，才让我觉得这次加薪有被肯定的感觉。您根本就不用跟我道歉的，是我应该谢谢您。哎，这都是你自己努力的结果啊。什么事儿啊？这么开心？哎呀，被直属上司肯定当然是好事啦。不过我们那种下层人民的疾苦，你这辈子是体会不到啦。哎，我得赶紧找房子，不能再继续在刘总那儿了。你在你堂姐家住得不开心吗？没有啊。溜溜的跟她男朋友，唉，只能说剪不断理还乱。如果我再继续住在她那儿的话，只会有更多麻烦。你是说你堂姐跟她男朋友住一起？是啊。不过不是你想象的那样。因为溜溜的男朋友去北京出差了，不在上海，所以我才跑去借住的。那你为什么之前没跟我说过？这也没什么大不了的吧，不用特别说吧。薛珊珊很好，但是我有一个疑问：你认为我会让你躺在一个其他男人躺过的床上睡觉吗？啊？大老板，你想太多了吧？姐妹之间住是很正常的事情啊，没什么的呀。从明天开始搬到我家来住。不行，我怎么可以住在你那儿呢？要不我住在柳柳家，用自己的床单还有被子。要不然我睡客厅沙发。打地铺。你堂姐和她男朋友结婚了？大
一天不跟人社他会怎么样啊？我错了，我保证3天之内保证找到房子搬出去。1天，明天找不到就搬过来。那就明天。明日复明日，明日何其多，先把今天混过去再说。吃吧。我走啦。珊珊。明天。我知道了，晚安，拜拜。我今天特地调休1天过来登记的，请老天爷保佑我，一定要找到合适的房子，一起把这件事情搞定。唉，都是风疼了，非说什么男人睡过的床我不能睡，害得我1晚上没睡着。唉，最后打地铺才睡着的，搞到自己腰酸背痛。喂。您好，请问是薛小姐吗？是啊，你是？我姓蒋，你叫我小蒋就可以了。我听说你是不是要租房子啊？哎，我们这边正好有一套房子，非常符合您的要求。您看。不是吧？我人才刚走出来哎。你是怎么知道我的联系方式的？啊，我网上看到的。我有在网上登记吗？你有的。是吗？难道是中介这么快就把我的信息登在网上了？我有吗？可是这种就很少都是中介来联系的呀，哪有房主直接联系的？哦，其实是这样的，我跟那个中介呢关系还算不错。要不这样，你什么时候有空，我带你去看看房子？现在是有。哦，现在有啊，那太好了。我现在也有空，我现在要不我开车过来接你？啊？这是骗子吧？哪有房东亲自接你去看房的？肯定是骗子，骗子！喂，薛珊珊，房子找得怎么样了？风腾，我刚刚接到一个电话，对方自称是房东，也不知道怎么知道我联系方式的，急着要我去看房，还说要回来接我，你说他会不会是骗子呀？是吗？我看都不像。要不然你把那个人电话发我，或者我让小张送你去。嘿，也对哈，那我就跟他说我把电话发给朋友了，然后我就在那个小区里面，找个保安，在他面前晃一晃，他就应该不敢乱来了吧？哎，这种事儿还要麻烦小张，真的是很不好意思啊。那我们电话联系吧，我现在就把他电话发给你啊。好。喂，小蒋。那个我好像到了哎。是54号对吧？好，对，那好，那我就在楼下等你啊。哇塞，独栋哎！
哦，这么高端大气啊！这哪是我这平常老百姓消费得起的呢？小姐，我们这房子呢属于开间式的格局。哎，你看，这两边的采光啊都是非常不错的，还有这边的家具一应俱全啊。哎，小姐，还有这边，这里是厨房，薛小姐。哎，这里是我们的厨房。如果你想做些简单的料理呢，那是绝对没有问题的。哎，你想，在这闹市区里有这么一套精巧迷人的小房子，是不是很不错啊？这麻雀虽小，可是五脏俱全呀。重点是还离公司很近，这下我通勤和交通时间都可以省下多少啊！哎，房东先生，这个房子一共有多少平米啊？这个房子大概60平方米，我想对于一个小姑娘来说，应该足够了吧？哎，那这房子多少钱一个月呀？2500块。啊？2500。说实话，这个价格在这儿也有点太低了吧？便宜没好货，这其中肯定有鬼。哎，安全起见，房产证拿来看看。其实这房子不是我的，是我一个外国的朋友的。他昨天打电话给我吧，他说：“小蒋啊，你把我这房子随便租出去，随便多少钱。”所以这房产证啊，我是真的没有。哎，要不这样吧，如果你信不过我的话，你先住，再给钱。什么？你先住，住完过后你再给我钱。还有这样的？这里采光特别好，跟你说，阳光充足啊，而且家具都是全新的，真的是无可挑剔了。价格又非常的合理，人家房东先生的朋友都已经说到这份上了，我要是再不租，我自己都不好意思了。那你一会儿下班过来帮我搬家吧。拜拜。等一下还有什么事吗？已经没有了。那好，帮我备车。大老板今天要提前下班吗？对，搬家。房东先生真的把这里打扫得一尘不染哎，那我今天不用打扫了也行。这里到你的公寓好像用走的就能到了，那我以后就找你去吃早餐，去当成年任务啊。你说我找到这么便宜又漂亮的房子，是不是一件很幸运的事情呢？小蒋，等一下那个房子随便租几个钱都行，你看着办。对了，我提醒你一下，举动稍微自然一点，别像个诈骗犯一样。好。真的好像中彩票一样呢。给。哎，那我请柳柳和生怡来家里坐坐吧。不如隆重一点，请你堂姐还有她男友一起吃个便饭。啊？你打扰人家那么久，我总要表示一下吧。那我请客。你请客？可是不知道你租了房子以后，兜里还剩几个钱啊？也是哦。那就你请客吧。说到请客，我连今天晚上吃饭的钱都没有了。要不你也顺便请我吃顿晚饭吧？看你的表现了。哎呀，好不好嘛？好，想吃什么？你说了算。
哎，早上好。早上好。你是财务部的薛珊珊吧？是啊，我是薛珊珊。我们不会是同事吧？我是研发部的黄玉，之前在公司见过你几次。你不记得了？记得。你是黄玉。你住这儿？啊，我是刚搬过来的。哎，你不会也住这儿吧？啊，不是，我住前面的小区。那我们也算是邻居了，以后我们互相照顾吧。那我去上班啦，去吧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你听说了吗？严总的秘书 Sherry 啊，因为秘密情人的事儿，全部该走人了。真的？过了个情人节呀，大老板都接送他上下班啦。你资料是多久没有更新了？今天早晨研发部的黄玉看见他搬进了新套房里。你说这连房子都有了，直接算得了什么呀？真的假的？真的。他看上去普普通通的，也不知道是中了什么邪了，还是给大老板下了什么蛊。哎，那你说咱们在这补妆还有什么用啊？哎呀，咱还是踏踏实实的把自己给收拾好吧。这套房也送了，我看这薛珊珊呀，也算是气数将尽。哎，你说现在这老板送多少套房给你美女不够呀？那倒是，我觉得呀，这漂亮的女孩呀，唠叨就该收手啦。对。如果说要是能进封家这宅院，又是另外一回事儿啦。原来爱情道路上最可怕的，不是挡在面前的大石头，大石头可以翻越过去，而是那些不明真相的人抛过来的小石子儿。那么多颗，总有一颗会砸中你的吧？唉，风腾说过，我要习惯这种生活，但是这种生活真的好可怕。我以为自己准备好了，我以为自己有勇气的。可是，面对这些枪林弹雨，我单枪匹马，真的可以杀出重围去吗？你今天中午吃的什么呀？我在员工餐厅吃的盒饭呀。这个鱼特别的好吃，多吃点。我们之间的感情，真的是一顿惨一顿惨给吃出来的，不容易呀。走出嘈杂、充满谣言想象的办公室，
回到风腾安静的公寓里，我们大概就像其他的情侣一样过日子。我喜欢这样，虽然没有太多的惊喜，甚至有点安静，但是却很舒服的相处。我喜欢这样的风腾，但不知道我在风腾的眼里是怎么样的女朋友呢？打死你，打死你！你使劲儿点啊！耶！哈哈，赢了！耶！可以呀你！来，宝贝，干杯！干杯！庆祝一下！你还可以呀。那这局你帮我。啊，这回你自己打啊！耶！风腾，以后我做饭给你吃吧，你就别老请厨师了。这个厨师做的饭你不喜欢？不是，我只是想亲自煮饭给你吃。你会煮饭？按照你的标准来说，应该怎么不会吧？你就好好的、乖乖的留在我身边，陪我一起吃饭就好了，知道吗？风腾实在是太完美了，除了陪伴，我还能做什么呢？唉，与其说是女朋友，不如说是饭友。饭友，怎么感觉这么难听？哎，风月，你知不知道风腾平时都喜欢做些什么呀？我哥喜欢什么？你想送他东西啊？不是，我只是想说，我们俩在一起的时候，除了吃饭聊天，还不能做点别的？哎呦，你这真把我问住了。我想想啊，我哥平时健身吧是为了锻炼身体，他也没有特别喜欢某项运动。如果真要说他喜欢什么的话，他喜欢捉弄人，好像也没有别的嗜好了。捉弄人？那意思就是说，我要被捉弄，以后就要过着彩衣娱亲，彩衣娱友的日子吗？在聊什么？聊风腾。丽叔啊，你这围巾在哪儿买的？好漂亮！哦，这是新款，你要是喜欢的话，哪天我带你去买。好呀。哎呀，也该出去逛逛了啊！最近都没什么新发现，记得带我们去。要不珊珊也一块儿去吧？这个牌子也不是很贵，我看你就这么几件衣服搭来搭去的，你也不能老是这样一成不变的出现在风腾的面前啊。他要是看着不烦，我都有点审美疲劳了。我这样不好吗？不是不好，是可以更好。别人都说啊，这恋爱中的女人是最美的。这句话的意思是说呢，恋爱中的女人会把自己打扮得光鲜亮丽。你还不好好折腾一下？折腾？对，折腾。我怎么从来没想过这个呀？每天跟风腾碰面都是一个样子，他一定觉得无聊死了。看来我是应该好好折腾一下了。这一点呢，颜青啊跟风腾就特别的像，就是你在他面前换100件衣服，他都觉得你只穿了1件儿。这一点呢，就要好好向人家郑琦学习一下了。不过这都不是重点，重点是珊珊，你现在都是风腾的女朋友了，你得好好的打扮一下自己。女孩子打扮漂亮吧，才会开开心心的，对不对？你看上班呢就应该准备几件好的衣服，咱们不用大牌加身变成土豪，但至少呢也得有一个清纯版女神的样子。有道理。是有道理。公司那些流言蜚语，大半都是因为我看起来太普通了。唉，我又不像丽叔天生丽质，怎么随性怎么好看。为了风腾，看来我也应该努力提升一下品味了。
哎，怎么样？好不好看？嗯，这个呢？这个也好看啊。哪个好看？更好看。那个，这个。没事，我们再到前面去看一下。哎，你看那个，我觉得这鞋子你穿应该不错，看看吧。珊珊啊，我给你挑了几件，我觉得颜色还挺适合你的。你看你喜欢哪件，要不要去试一下？那个特适合你，是吗？嗯，哎，这件你试一下啊。谢谢，麻烦你放进来。为了风腾，我需要努力提升一下自己的品味。不过，我的伴读能力还是 OK 的。哼。风腾，你看这个。我想送这幅画给叶老师，用色还挺大胆的，笔触呢也相当感性，就是架构不太成熟。不过价格我可以接受，你觉得呢？我觉得整体来讲还不错。我不能接受我的艺术天分，太不 OK 了。I don't care. I think Tommy is no other agency can offer. You know?吃吧。挑菜和吃饭的能力，我还是1等1的。吃吧。真好吃。下班。哎呦，你要吃什么呀？哇，日本料理，走。好，日本料理。哎呀，快点啦，饿死了。拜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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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拜。珊珊怎么还不走啊？还有报表没有做完。好吧，那我先走了啊，拜拜。晚上一起吃晚饭。虽然谈恋爱是2个人的事情，但是1天24小时，大家都要工作、应酬、交朋友，扣除掉2个人平均在一起的时间，大概也只有2个小时。我能用这1/12的 OK 感觉去支撑其他的不 OK 吗？这个你拿着。
这是我帮你办的副卡，以后跟风月他们出去就用这个。不用了，我们不缺什么。别省钱，风月的消费能力我不是不知道。还是知美莫若胜。我尽量少去就行了。不是让你少去，你就当替我买单，给风月和丽叔请他们喝茶吃饭，但是偶尔要记得给自己多买几件衣服，知道吗？送我金卡，是想告诉我以后都没有时间来陪我了吗？还是把我当成那些爱慕虚荣的女孩子一样对待？应该不是吧？应该是怕我在风月和丽叔面前丢脸，所以他才会拿卡来保护我的自尊吧。本来是要帮珊珊打点行头的，结果你什么都没买，反倒是我们俩买了那么多东西。你每次不都这样吗？珊珊，我哥不是给了你副卡吗？你怎么什么都不用呢？风月怎么知道副卡的事儿？风腾给我那张副卡是让我请你们吃饭喝茶的。那哪行啊！我约你出来就是逛街的，你非要请我们喝茶。你说逛了一下午，你什么都不买，弄得我们俩都不好意思了。不是的，是因为我没有看到喜欢的，而且我觉得那里的衣服也不太适合我。风腾给你副卡了，你怎么不早说啊？逛得我们俩脚都酸了，还选来选去的。风月，要不你就直接打电话给昨天我们逛的那家商场吧，给他们经理让他们直接封馆。别，不用那么麻烦的，那里的衣服太贵了，我买不起。又没有让你花钱，风腾对你这么大方，你就接受他的好意嘛。哎呀，我就说了，他给我那张副卡是让我请你们吃饭喝茶的，我才不用他的钱买衣服呢。哎，你们一会儿想吃什么随便选，我请客。那好吧，那买东西的事儿我们就待会儿再说，我们先想想吃什么。好啊，你们想吃什么呀？泰国菜、韩国菜。丽叔，谢谢你送我回来。你住这儿啊？这儿不是？这房子是我运气好才找到的，而且那个房东人在国外，所以房租也很便宜。珊珊，其实我想跟你说声对不起。对不起？为什么呀？我不应该鼓励你用风腾的卡，不过那是因为我跟他太熟了，所以我觉得理所当然，并不是因为我把你当成那种爱刷男人卡的女孩。我知道的。你是对的，虽然我们这一辈子可能都不会像风家人那么有钱，但是至少我们经济独立，这样才不会被人说闲话。我挺佩服你的。我也是这么想的，丽叔，你太了解我了。不过要做一个自主又配得上风腾的女朋友，可不容易。以后啊，不管是穿衣服上面还是工作上，你都要好好的加油。如果有什么需要我帮助的地方，记得随时来找我。我会加油的。那我先走啦。好，你路上开车小心。慢点啊。拜拜。你们看嘛，如果我今天刷了风腾的卡，丽叔肯定把我看扁了。不过要靠自己的力量游走在风腾的世界，真的是压力好大呀。哎呦，你管他袁丽叔说什么呢？哎，
哎，你不是还说嘛，那袁丽书原来创业，那不还是封家给他的钱吗？我跟你说，他就是嫉妒封腾给你副卡。那有什么呀？人家有借有还，而且肯定有能力还。我觉得丽叔说的没错，这女孩子还是自食其力的好。这男人啊，靠得了一时，可靠不了一世。不过我倒挺奇怪的，这袁丽叔怎么会突然开口说要帮你呢？我总觉得他对封腾的感觉非比寻常。我跟你说啊，他就是客气两句，你还信他的话？而且我跟你说啊，封腾他要的不是你的努力啊，他要的是你享受他的成功。所以说他给你副卡就是一种成功的展示，你就接受他的美意不就完了吗？真累。哎，说到美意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月底吧。哦，我跟程浩一块儿回去。你们又在一起了？哎呀，这个说来话长了。总之我跟程浩打算再努力一把。哦。那个，封腾说，他要我邀请你们一起吃饭，就等你回来了。真的假的？吃饭？好啊。哎，他什么意思啊？他是不是想见见他女朋友的姐妹们？应该是吧。封腾还说要你们顺便也把男朋友都带来。真的假的？哎，那我带杜凡去行吗？哎，那他肯定特别巴结我。那我问程浩吧。你们要吃什么呀？让我想想啊。这样吧，鲍鱼、鱼翅、红斑鱼，还有一个老鼠鱼，我都爱吃，一样来一份呗。喝的嘛，拉菲就算，我就来我的 real 吧。双姨，这么多你能吃得了吗？怎么吃不完？他堂堂一个封腾的集团老板，他请不起我啊！珊珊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可别听双姨瞎指挥，就他那个菜单，可不是小钱就能了事儿的。虽然这对封腾来说只是些零花钱，但我们心里还是会过意不去的。这样吧，咱们就到你公寓那儿随便吃一点就行了。你觉得怎么样？哎，柳柳，你怎么这么没劲呢？人家封腾好不容易请我们吃饭，你要给足人家面子，知道吗？这你就得问我这个爱情专家了。男人请他的姐妹们，就一定是要展示他的面子，懂吗？所以你要给足人家面子 ，OK？ 陆双姨，就你歪理最多。哎，来，珊珊。哎，我听着呢。哎，你快点说，继续说，到底吃什么？还要吃什么？好吧，在努力做好封腾女朋友和满足双姨味蕾之前，我得跟大家一起先努力集团的股东大会。股东大会往年都安排在集团周年庆的前夕，财务部自然要全力以赴。我更期待的是股东大会之后的周年庆餐会。听说往年餐会都会邀请所有董事，可想而知，那些餐点一定不会随便的。哎，一想到餐会啊，我就头疼。就是，周年庆，他说是犒赏全体员工，实际上我们财务部一点都不轻松。对呀，财务部宴请董事，那我们财务部肯定跟董事互动最多啊，在餐会上肯定省不了跟他们互动。说白了就服务他们呗，这是赤裸裸的纯应酬啊！就是太到位了，这个评论。服务？我真想开口问，那能吃东西吗？哎，风腾，那个周年庆餐会是什么样子啊？
你是想问都准备了什么食物吧？才不是呢。我是想说，你看，万一董事会上问到那些财务部上面的问题，我该怎么回答呢？你得告诉我，我得有心理准备啊，对不对？他们应该不会问你财务上的问题，但是免不了对大老板的女朋友充满了兴趣。你要好好的表现。是啊，我怎么没想到这个？不可能啊！同样的薪水，扣除掉房租、水电费、煤气费，还有餐费、交通费，所剩已经不多了呀。而且我早餐跟晚餐还是在风腾那里吃的。那还叫他们怎么会有钱买新衣服、穿高跟鞋、化浓妆？为什么呀？为什么呀？哦，一定是我算错了，再算一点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我已经跟柜台的姐妹说好了，等我下个月发了工资，马上就去买。这赶上最新款吧？对啊，千送1同款，正好年会的时候可以穿。佳佳，你哪来这些钱买这些东西啊？付完房租，你还有钱吃饭吗？付房租 ？No， 我跟我爸爸妈妈一起住。就光这么一双鞋，看起来就要你工作的1/3，你还买了好多衣服呢。哎呦，还好啦，没买什么。喜喜，你都吃了好几天的泡面了。我在减肥呢。你少来，我看是月底没钱了吧？哎呀，好了啦。哎，前2天看到了一个铂金包，特别好看。我跟你们说，要是我不买下来的话，我这辈子都睡不着。有没有那么夸张？真的。是的。拿去啊。哎呀，还是自己好，亲一个。哎呀，你们真的愿意为了这些东西，就花这么多钱呀？就这么节衣缩食的过日子呀？哎呀，这也没办法，这名牌又不是地摊货，难道让你随便喊价？哎呀，珊珊，大老板都给你办副卡了，你怎么能够理解我们这种人的心酸呢？就是，吃饭吧，吃饭吧。他们怎么知道的？到底是谁传出去的？一定是周小薇说的。风腾要办卡，一定是交代给琳达。他跟琳达是同学，一定是琳达告诉他的。哎，我还以为终于能过上清静的日子了，没想到又有新的八卦了。你们说，我到底应该怎么办啊？哎呀，那怎么了？你又没偷，你又没抢的。再说了，男朋友给女朋友副卡，这不是很正常的事儿吗？你让他们说去。这嘴长在别人身上，你能怎么办啊？你要是实在不舒服的话，还是把卡还给风腾吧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可不能这么做，薛珊珊。哎，你就因为同事八卦几句，你就把卡还给风腾，你这不等于打他脸吗？这可不是什么卡不卡的问题，这是面子的问题 ，OK？ 风腾一定会生气的。那你们说，我拿也不是，不拿也不是，那我到底应该怎么做呀？啊，不过柳柳说的对，你说啊，
你们俩一个小助理，一个大老板，你说，哎，真是让人八卦来八卦去的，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要不然这样，你干脆辞职。什么？离职？离职？双姨也觉得我应该离职。双姨曾经说办公室恋情不愉快，最后走的几乎都是女孩子。为什么我跟凤腾明明很愉快，也要走人呢？为什么呀？你有没有做错？你为什么要离职？哎，你之前不是还鼓励我离职呢吗？我之前不是已经跟你道歉了吗？那是误会你了。你说你现在这不都挺好的啊？工作你能够顺利的完成，那谈恋爱你就更不用说了呀。这对于一个新鲜的社会人来说，你已经成就非凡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不要不知足。真的吗？我真的有那么优秀吗？当然，如果你不辞职的话。哎呀，也没有啦，我只是很难受，大家都用那种眼光去看我。就连我的姐妹淘都觉得我应该走。好像我的工作，除了是封腾的女朋友，就没有其他的了。我理解，这就是跟大老板交往的悲哀吧。可能他们都以为你飞上枝头了，从此生活就无忧无虑了。这即使不有工作呢，你的生活也是灿烂无比的。但是实际上，我觉得好像你跟封腾最近的话也不是很多哈。而且他最近还给了你副卡。这男人吧就是这样的，一旦感情稳定了呢，就喜欢用钱来买心思。哎呀，我看呐，这以后你跟封腾的话，估计会越来越少的。你现在说的这些，要比那些流言蜚语还要让我害怕。不过你呢，也不要这么沮丧。这周年庆餐会不是马上快到了吗？你如果想要自我成长的话，那就放手一搏，在股东大会和庆餐会上，好好的表现。一切都是为了封腾，还要自我成长。薛珊珊，加油！ Sometimes I figure there's another lacking in perfection. Sometimes you're being hurt. 没问题的，相信丽叔就对了。哎，眼睛怎么这么痒？珊珊，
这就是昨晚你去跟丽叔逛街的战果啊。不错，够大。行了行了，摘了吧。徐珊珊，你是不是把参会和董事会的衣服穿反了？还是你非得让全天下的人都知道你是大老板的女朋友，对不对？不是，我参会的衣服是一件小礼服。小礼服？是参会又不是宴会，你穿什么小礼服啊？灿烂，我该不会是把丽叔交代的搞混了吧？我现在以主管的身份命令你，立刻回家卸妆换衣服，选一件舒服正式的来，就像你平常那样朴素的就好。别再搞什么花样了。你为什么要帮我呀？我呢，确实是看你这个土包子很不顺眼，也不知道大老板究竟看上你哪一点。但既然咱们是同事，我就有义务要帮你，总不能让那些人以为咱们12科都没有同事爱吧？还得陪你一起丢脸。看什么？快去！好。这次实在是太过分了。小薇啊，觉得我们可以了，我就相信你会看好。我肯定会努力工作，快点，我先去那边。好，你知道没？哎，小嗨，今天好漂亮啊！哎呀，你们美的就像一朵闪欢迎欢迎欢迎！你好你好，还望多多支持啊！请多支持。嗨，I'm Linda。珊珊，我先过去了啊。在对的时间做对的打扮，我还拿捏得不够分寸。打安全牌也许太过保守无趣，但是至少不会太过失礼。今年的房产是呗，一定是好看，是吧？啊，我估计这个估计啊，还不错的啊。对呀，对不对？这个是我细节。你说他是不是奇葩呀？开会的时候穿得花枝招展的，现在又这样，太本末倒置了吧？对呀，但是他就是有能力把老板哄得一愣一愣的。也是，真是奇葩。哎，珊珊怎么穿成这样就来了？不是说为了参会还特别买了2身衣服吗？哦，我去看一下。我给你买的礼服呢？你怎么不穿啊？妆你也没化，你想气死戴维老师啊？我真的觉得化妆跟穿衣服是门学问，不是花大价钱就能行的。我想真学不来，所以干脆放弃掉算了。你不是想要自我成长吗？这么快就放弃了？你说你的资质又不差，你不觉得这样可惜吗？还有我忘了告诉你了，在注意形象的场合，喝酒还是适可而止好。哦，吃东西也是。所以我成长是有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啊，对不对？我一个初级班的学生，一下子让我跳到高级，那结果只有一个，就是画虎不成反类犬。我觉得我现在这样挺好的，淹没在角落里，没有人注意到。你看你把自己说的。喂，你这么说话也太过分了吧！你根本就不了解珊珊，也不知道珊珊的为人，凭什么这么说珊珊？这本来就是事实，全公司上下谁不知道大老板跟薛珊珊只是玩玩而已，又不可能认真。你也不看看你现在站在谁的地盘上，你还敢说人家女朋友的坏话？
我们只是替大老板感到不值。今天的场面，所有人都看到了，徐珊珊拿着大老板给的卡刷名牌，居然也能刷出灾难。你看那些名牌穿她身上都什么样子？哎，真的是把老板的脸都给丢尽了。我们大老板那喜欢的是珊珊的，天真还有普通，这岂是你们这种凡人能够懂的？天真、普通，还真像是优点呢。哎，你们看，那不是大老板的秘密情人吗？正牌女友居然跟秘密情人认识，不是应该后不见后吗？那才是大家闺秀呢，能配得上大老板的，应该是那个样子的。就是。珊珊，你别听他们胡说啊！风腾是多挑剔的人啊，他选择你，肯定是因为你身上有别的女孩没有的优点。比如呢？比如，你们在聊什么呀？过来，我有朋友介绍给你。高总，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朋友薛小姐。啊，看来冯老板最近可是事业爱情两得意啊，真是秀杀我们这些老人喽。是啊，我们大家喝一个。好，来。哎，这位是袁小姐吧？久仰大名。哎，最近有些传闻，都把我们搞糊涂了。恕我直言，到底这位薛小姐还是这位袁小姐，是大老板你的女友？几位董事还真是爱说笑。珊珊是风腾的女朋友，我呢，是郑琦的女朋友。对，她是我女朋友。啊，原来如此啊，那就祝福郑总监和袁小姐了。谢谢。谢谢。哎，恭喜恭喜！这下我们风腾集团，两位金童都有女朋友了，集团的未来肯定是锦上添花。来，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来。来，女朋友啊，你是不是可以跟我解释一下？你之前不是想让我用激将法吗？我接受你的建议。刚才那个当下，我才不要跟珊珊争宠呢。依照珊珊状况百出的性格，我估计这段恋情也玩不过3个月。我不要急于这一时。所以你表现了你的大气，同时又想测一下风腾的反应。我真的不知道这步棋到底是好棋呢，还是闲棋。我想知道，如果我交了男朋友，风腾会不会因此意识到我才是最合适他的？还有，我在风腾的心里到底占多少分量？对不起啊，我没有跟你打招呼，就拿你当我的挡箭牌。我没事，反正我是你最好的朋友嘛，应该的。只是，你确定这个戏真的要这么演下去吗？
我怎么会睡在这里了？我是怎么喝醉的？我应该没闯什么祸吧？睡衣，睡衣是风月的，小朱帮你换的。哦。以后参加宴会不知道穿什么衣服，你要过来问我。嗯。还有别人问你是不是我女朋友的时候，你要大声的说是。是。换好衣服，我送你回去。